在所有的华语喜剧导演中，有2个绕不过去的巅峰，一个是周星驰，一个就是陈佩斯。只是陈佩斯太有骨气，得罪了不少小人，所以没能像周星驰那样获得更多世俗意义上的成功。曾有记者问过陈佩斯：“你的小品、喜剧、话剧获得过1级奖吗？”陈佩斯摇摇头答道：“没有，我是一个很干净的人。”他的骨气不只是体现在对人生的态度上，也体现在作品中。1993年，陈佩斯执导了电影《孝子贤孙伺候者》，该片被誉为华语喜剧的巅峰之作，这是他首次和赵丽蓉合作。电影拍摄前，陈佩斯宁可自己负债承担风险，也不愿意去拉商业赞助，这从而保证了这部电影的制作质量。故事讲述了年近50的大廖专靠给村民操办丧事为生，他一向坚持人死为大，入土为安的土葬旧俗，因为只有这样，他才能借着采买丧礼用品的机会谋取高额的利润。遇到丧主家境不好的，他还有高利贷等诸多的贴心服务。很多农民为了所谓的孝顺体面，只能大办丧事借钱欠债，却不知哪年哪月才能还清。而外甥陈鄂晓是红白理事会的一名乐队指挥，为了让农村摒弃土葬的陋习，他时常带着队员前去阻止，劝导村民响应号召，交由红白理事会进行火葬，收费公开合理，服务是周到又体面。面对老舅发死人财的行为，陈鄂晓很是气愤，两人之间也成为了水火不容的死对头。陈鄂晓的老母亲思想保守，她很担心自己死后会被烧掉。按照农村旧有的说法，73和84是2个坎，所以趁着73岁的生日之时，他要求自己死后一定要土葬。老舅也在一旁煽风点火，声称如果火葬的话，就要把陈小娥死去的爹挖出来再烧一次，否则以后2人就不能去到同一个地方。陈鄂晓苦口婆心地讲国家政策，但老母亲坚决不从，甚至还装死威胁，逼迫陈鄂晓在空白的纸上按下手印，保证以后一定是土葬。但这只是他的权宜之计，反正市面上也买不到棺木，到时候就算火葬也不算自己不孝。然而就在这时，陈鄂晓的姐姐和姐夫也赶来为老母亲祝寿，这寿礼就是一口朱红色的喜棺。老母亲看了后非常开心，不停地夸他和女婿孝顺。接着老舅请来了一位风水先生，他装模作样的拿着个风水罗盘，像小偷一样在院子里这里看看那里瞧瞧。接着一位老太太看了看面相，声称她在农历9月有血光之灾，而且说老太太死去30年的丈夫在阴间已经找了一个狐狸精，如果老太太去晚了，到阴间就成小三了。不过9月初9正好是阎王爷开门收魂普查户口的日子，到时候可以来个假死，大办丧事，借入棺材，先去阎王爷那里报个名，来个瞒天过海，死后就不会成为孤魂野鬼。一旁的老舅听了后连连称妙，说这样既可以糊弄阎王爷，还能借着办丧事考验一下儿女的孝心，简直是2全其美。在2人的蛊惑下，老太太穿着最时髦的寿衣躺进了棺材。陈鄂晓听闻消息后，一边哭一边骑着摩托车冲回了家。但看见躺在棺材里的老母亲时，他一时气上不来就晕了过去。醒来后已是黄昏，陈鄂晓谋划着第2天为老母亲举行一个隆重而简朴的追悼会，然后就送去火化场。第2天一大早，大女儿就赶了来，她仗着老公跑运输有钱不知道哪里摆阔，扬言多少钱她都出，反正一定要大办，不能让街坊四邻觉得他们陈家不孝。可陈鄂晓坚持火葬，一向泼辣的大女儿听了后顿时火冒三丈，一拳就将陈鄂晓揍翻在地。此时红白理事会的科长刚好来到家门口，已经进入战斗状态的大女儿一铲子就飞了过去，科长一干人等是吓得仓皇逃命。科长因为惧怕陈鄂晓的大姐，所以不敢再来提火葬的事，让陈鄂晓见机行事。随后老舅按照旧俗开始大操大办，并将陈鄂晓带到一个裱糊门市部，购买各种各样的纸人纸马。按照规定，这些都属于禁止销售的物品，为了躲避监管，大家就换个说法再进行售卖，包括连跳大神的也改成了宇宙功法研究中心。陈鄂晓作为孝子，每天都要披麻戴孝跪在棺材前放声大哭，前来吊孝的人也要装模作样的跟着好几声抹2把眼泪，接着一个转身就坐到院子里大吃一顿。老太太则趁人不备，偷偷爬起来抓供桌上的东西吃。这天印刷厂的厂长借着吊唁的机会来向陈鄂晓推销冥币，在灵堂鞠躬的时候，他发现供桌上的绿豆糕是拜一下少一块，以为是死人显灵的厂长被吓得腿脚发软，面如土色，哪不知这都是被饿极的老太太抓去吃了。在整个家中，除了老舅舅，只有小孙子知道老太太还活着，单纯懵懂的他只认为奶奶是在那里睡觉。这天夜里，他去灵堂为奶奶倒尿盆的时候，碰到了陈
陈娥晓。对此非常诧异的陈娥晓连忙找到老舅，老舅装出一副凝重的样子，说这是死人不安分，按照老理还要花钱找和尚念经。在老舅的指点下，陈娥晓找到了县里的剧团，很快王导演就带着演员们假扮成的和尚来到家中念经。这位就是桑主。阿弥陀佛。法师，您不是？我语不可说，不可说。老舅，那是个女的。女法师又怎么样？啊，他是在演戏呢。哎，人活一辈子不就是在演戏吗？啊，那是假的。你还真信这个啊？来，哥俩好啊，这个巧啊，四喜财呀！与此同时，女婿翻开账本，发现几天来为了丈母娘的丧事，已经花光了所有的积蓄，而老舅还要问他要3000块付给剧团。实际上，大部分钱都被老舅一个人从中给私吞了。另外，老舅作为操办丧事的人，也要按照旧俗给个红包。陈娥晓的媳妇只好将攒给儿子上学的钱交给了老舅，这些都恰巧被棺材里的老太太给听到了耳朵里。再也躺不住的她起身把钱给夺了回去。如今陈娥晓是骑虎难下，既然要出大病，就还要花钱。她盘算着不行就把家具给卖了，再给人借点。虽然以后的日子难过，但如果不这样，大病就收不了场。媳妇叹道：“再这样下去的话，活人非得被死人给拖垮了。”出殡的头天，老舅有条不紊地向大家宣布出殡事宜：照县长那台桑塔纳一样，给你妈也扎一台，车牌是动1818。死者身盖陀罗金贝，下铺金钱7枚，是北斗七星图，口含明珠，手执阎王爷的录影，玉皇大帝的通行证，耶稣基督签发的护照。要钱吗？交点租金吧，不贵啊。究竟多少啊？现在讲不清楚，到时候再说。请戏乐2班前后吹奏，送入集穴。到时候要钱呗。到时候我有件大事要宣布。还要钱？我免费宣布一件大家想不到的事情。二小。一向老实听话的女婿再也忍不住，于是和媳妇吵了起来。两人一边打一边闹，随即唱着双簧借机溜了。作为孝子的陈娥晓无奈只能去借高利贷，如果不够的话，打算再把房子给卖掉。反正砸锅卖铁要帮老母亲出了这个大病。头天晚上，陈娥晓一边为老母亲揉脚，一边向她哭诉自己的难处。边听边流泪的老母亲终于起身，让儿子咬咬牙，等去杨文爷那里报了户口后，以后死了一定火葬。伤心过度的陈娥晓告别母亲后，才走出灵堂几步，就发现不对。但转念一想，母亲怎么可能活过来呢？刚才的一切肯定是自己的幻想。出殡当天，孝子贤孙伺候着送葬队伍，浩浩荡荡地来到县城街头时，和一家迎亲的车队不期而遇。这边是人死为大，那边是好事多磨，两路人马各不相让。出殡队伍为了争夺天路，就把棺材抬了压在小汽车上，双方随即大打出手。在混乱中，棺材被碰翻在地，竖了起来，棺材盖也随之掀开，被绑住双脚的老太太像个僵尸一样跳了出来。原本嘈杂吵闹的大街，就像突然间按下了暂停键，众人被吓得像木偶一样站在原地，一直到有人磕磕巴巴地喊出一声诈尸了，大家才反应过来，于是纷纷仓皇逃命。这时早已和陈娥晓商量好的红白理事会已经驱车来到这里，终于想通了这一切的老太太心甘情愿地跟着科长一起上了殡葬车。陈娥晓长舒一口气后，在老舅的提醒下才反应过来老母亲还没死，于是他撒腿就追，而殡葬车早已顺着弯弯扭扭的路开往了火化场。有人说喜剧的内核不是悲剧，而是人生。一部喜剧电影让人伤心的根本，是因为你从当中的某一个角色看到了自己人生的无奈。像周星驰是通过小人物的挣扎来反映生活的艰辛，
而陈佩斯是通过小人物的普通生活来反映社会问题。这部电影对农村土葬的弊端刻画的可以说是淋漓尽致。人的生死本是自然规律，人死以后也应当给予妥当的安置，并采取适当的方式进行悼念，这是人之常情。但是由于中国历代封建王朝把厚葬久丧定作礼法，导致很多家庭因安葬死者而陷于破产的境地。在现实生活中，农村一场葬礼花掉的钱，至少是老人活着时候几年的正常开销。孝子贤孙们很乐意花10多万来办一场丧事，但要说给疾病缠身的老人掏点钱做个手术时，都是你推我搡的。一些子女还会让老人独自生活，任其自生自灭，甚至故意减少老人的饭量，任其虚弱致死。然而在葬礼上是杀鸡宰羊，每桌是10几20个菜，还要配上高档香烟和酒水，生怕对吊丧的亲朋好友招待不周。花圈纸人是可劲烧，汽车别墅什么的是应有尽有。即使债台高筑，也要办得风风光光，方能体现子孙的孝顺和体面。实际上这些和死去的老人已经没有任何关系，所以禁止土葬本质上是为了让活人少受些罪，减少攀比，也让子孙们把心更多的放到对老人生前的关爱上。这部电影把农村土葬观念的转变巧妙幽默地融入进了电影中，真的可以说是做到了寓教于乐。陈佩斯的手法是荒诞幽默的，而背后反映的是让人欲哭无泪的社会现实和人生百态。